投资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节目。大盘这个礼拜跌幅惨烈哈，我们先看礼拜一，礼拜一大盘跌105点，礼拜二跌49点，昨天小幅反弹，但是你不要以为小反弹没事了啊，开始认为止跌了，今天再度大跌哈。我们看一下，今天是9月25号礼拜四，盘中跌115，还要尾盘稍微拉起来啊，跌86，所以这个礼拜4天，哇，天啊，跌得非常的深。那今天为什么这种格局？尤其今天是开小高盘，今天不是开盘就大跌哦，不是哦，开小高盘，所以很多人认为 OK 的啊，追进去了，开盘涨50点，哇，追进去了，最后呢，哇，你看开盘涨50，最低跌115，所以今天如果你做错，你可能160几点，哇，那就损失很惨重了。那为什么开盘会小涨、小幅反弹？一定跟美股有关系的嘛，哈，来。美股昨天道琼涨154，纳斯达涨46，所以因为这样，台股开盘小涨。但是你不要认为开盘小涨就 OK 就追进去了，那就完了。当然，你必须在开盘的时候就要知道，你不能等收盘才知道开盘不能追。那我知不知道？我当然知道啊，所以我不会去追啊。我看什么？我看这个嘛。你开盘就知道这个格局不对了嘛，懂意思吗？那你就不要追进去，你追进去你就完蛋哦，就掉下来了。这样懂意思吗？当然，到今天收盘又跌了80几点。那我们看今天大盘目前的一个位置，啊，跌了那么深了，啊，已经来到9011了。那我们可以看到这一波的格局，哦，这个点已经被跌破了哈。来，现在跌到901，我们看这样一波跌下来600多点，反弹无效啊，再度压回。那我们可以看到下跌过程里面，会常常会有人告诉你，啊，这个地方哪里下跌有支撑，啊，这是一个很正常的现象。每一波下跌，每一档股票下跌，都会有人告诉你哪里有支撑，什么地方有支撑？哇，月线有支撑，结果月线没有守住，月线跟季线集结这个地方有重要支撑，哇，这个又破了。那月线破了，季线破了，开始看半年线啊，半年线有支撑，尤其半年线又往上，对不对？9146，所以很多人会认为这个地方有支撑，哇，有没有支撑？没有。如果有支撑，今天怎么会跌？跌这么深，所以你发现好像某些角度是错的啊。下跌永远在看支撑啊，上涨哇，这里有压力啊，这里有压力，每天画一条线来吓自己啊。这里有压力，这里有上涨就画压力，下跌就跟你说不要怕，哪里有支撑，哪里有支撑，哪里有支撑，结果支撑都破了，最后连啊，这个该不该破也破了哈，内裤都破了，好可怕哈。来，不然就是你说哎，外资在买进。哦，反弹上来，外资买进，所以这个地方会大涨，对不对？最后呢，哇，啊，还不是又破底了？所以看这个有没有用？没有用，你看这个都没有用了。所以散户输家，他们有很多错误的观念，这观念不改，他永远就输家。哪些观念？说真的，我不应该在电视上公开教了，把他们都教会，我们要怎么赢他们的钱，对不对？应该让他们不会，我们会就好，这样我们才能赢他们的钱呢。可是我没办法，我就是有菩萨的心肠，我就该讲的我就会讲。我希望能够帮助更多的人脱离苦海，让他们在股市里面啊混得一线生机了哈。来，输家的坏习惯，张一鸣股市一路324，上涨一直看压力，刚刚讲过了。一旦股票在涨，啊，可能要涨3倍、涨5倍，然后就开始跟他画，哇，在这里有压力啊，这里有压力啊，这里有压力，每天把自己吓得半死，这不对的哈。那下跌刚好相反，一直跟你讲哪里有支撑呢？月线有支撑，季线有支撑，半年线有支撑。外资在买有支撑，结果一直破破破破，什么都破了，这不对啊，很简单啊，这是不对的啊。所以你看下跌过程里面，我有没有曾经跟你讲过哪里有支撑？没有，不是这一段没有，任何一段下跌我都不会跟你讲哪里有支撑。为什么？因为那是错的。那怎么样才是对的？赢家来告诉你好了，上涨时没有压力，下跌时没有支撑呢。懂意思吗？所以你不要下底人画支撑，支撑没有用的。什么外资买就会涨，谁跟你讲的？要记得哈，不要看 K 线。为什么 ？K 线比形态小啊，很多跟形态，很多跟 K 线组合成一个形态哈。那所以看 K 线看形态是不够的。那很多人啊 ，K 线不要看盘，看筹码。刚刚讲外资买进，股票造跌哈。所以很简单，看筹码还是错。看什么？看趋势。懂意思吗？为什么？因为趋势最大嘛。你要看这个，这个才是老大啊！你不要看老二、看老三、看老四，这个都没有用，因为趋势才能够创造无限的财富。
懂意思吗？这就是一个基本的原则。但是我跟你讲，很多人都不懂，他也不晓得趋势在哪里，也不晓得怎么看。来，电子股也是一样，哇，你看今天跌到这里，那你想想看，如果你在七月初开始买，买到现在，现在9月25号了，所以代表什么？投资朋友，你这两个半月买进都套牢了呢，很严重哎。那为什么会这样？来，我们看股神系统。哦，原来它转空了，懂吗？原来趋势已经跌破，开始走空头格局了。可是你不知道啊，那谁知道？我当然知道啊。那你知道有讲吗？我当然有讲啊。我在什么时候讲的？我在这里就跟你讲了。真的吗？你不要吹牛嘞，张一鸣，你不要吹牛。真的这里就讲吗？是不是在这里？那这里是哪里？这里啊，这里是哪里？看日期就知道嘛。7月16号嘛，今天9月25了。7月16号，我就跟你讲，这格局不对了。你再买电子股会套牢。7月16就讲，7月16到8月16，9月16，今天9月25了。投资朋友，你经过2个月又9天了。跟你讲，你不能乱追，你再追会套牢。2个月又9天，不是今天才告诉你的。当然你会说，真的有吗？怎么可能？你怎么可能这么准？你怎么在这里就讲了？重播代为证嘛，吹牛没有用。来，导播请进。2个月又9天前，7月16号，我怎么讲电子股？来，导播请。这一刻大行情走上来，多头啊，走到今天是7月16，来特写一下，在这里哈，还在高档哦。来，有没有危险？说真的有点危险呢。如果跟你说不危险是骗你的，三线破两线的。所以接下来你要买电子股，你要很小心呢。你如果买电子股会套牢，而且会套得很严重哈。你接下来买电子股会套牢，而且会套得很严重，有讲啊，不是吹牛的，对不对？所以我不会去追，我不会追的啦。但是我相信很多人继续追，因为他只有一个方向，他永远只会做多。所以当大盘要转弯，他不知道，那追进去就套牢了嘛，很简单嘛，对不对？来，所以你看电子股、大盘都一样，这一波很多人都受伤了。来，我们再看大盘，跌得乱七八糟啊，跌得非常的惨重。啊，伤得非常的重哈！你看这一波的格局，电子股也好，大盘也好，大盘现在在这里，代表什么？这条线以上买进全部套牢啊！这里是哪里？这里是五月下旬呢、啊，所以你从五月下旬开始买，六月、七月、八月、九月，这四个月买进的筹码到现在全部套，那严不严重？你自己想。那为什么他们高点不跑？你认为他们高点不会跑吗？当然要跑啊！问题不知道哪里是高点啊，他怎么可能高点不跑？他是不知道哪里是高点。高点谁不跑？又不是笨蛋，怎么可能不跑？对不对？所以不知道高点，那你当然就不会跑啦，当然就是套牢嘛，很简单嘛。来，如果你的操盘方式是对的，那你早就赚大钱了。这一波跌很深啊，你怎么会没有钱赚？不可能啊、哦！那如果你的操盘方式对，你早就赚了，而且大赚了。那如果你赚一点点，或是你赔钱，那表示你的方法错了嘛？懂意思吗？方法跟路径如果是对的，你想要都可以得到。张一鸣股市一路279，有没有道理？有哈。那张一鸣股市一路317，做对方向，股市会奖赏，会对你奖赏，而且很快就会出现；做错方向，股市会对你处罚，而且也很快就会出现。懂意思吗？所以很简单，你做对做错。你的存折不会骗你、啊、很多人在那边跟你鬼扯，那当然你也可以跟别人说、哦、我做了很好，我赚很多钱，可是你的存折一刷下去，哇，1000万怎么剩500？你存折是不会骗你的，懂意思吗？所以当一波下来，做对的你会有奖赏啊，做错会处罚。那当然你问说张一鸣，你做对还做错？这都是我放空的，一档一档，每一档都是哈，从7月28到现在，我没有多买过任何一笔多单了、啊，都放空的，全部都放空啊！买，当然这数据会慢慢增加，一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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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慢慢增加。什么会员后面都有注记哈，啊，没有含混的。张一鸣做股票就三个会员，普通、特别、总统。我没有什么搞一堆，然后在那边乱骗的，你不会，我不会这样做了哈。来，有没有？数据慢慢会增加，157.5了，慢慢会增加哦，又多两档，274。大力光也是我放空的哈，来。到今天9月25，304了，这个数据还会再增加，还有可能再增加。到底差别是什么？投资朋友，你想一想，
差别是什么？我举一个例子好了，甲跟乙，啊，假设是啊我们的会员或是我们的好朋友，啊，或是看对方向跟我们做同一边的人，来甲，他一千万进场，他这一波不要做太多了，赚五百万就好，那现在变一千五了。另外一个乙，那这个乙可能就是你哦，一样一千万进场，那经过这一波两个多月，你可能赔掉五百万，那你剩下五百，同学们，五百跟一千五差几倍？你告诉我，差几倍？五百跟一千五是不是差两倍了？五百的另外一倍是不是一千？对不对？差一倍一千啊，差两倍就一千五，所以对跟错，赢家跟输家，一不小心就两倍了。一个对跟错，一小波这样，两个多月就两倍了，五百跟一千是差两倍，投资朋友。所以有些人说，哇，我想要省钱呐，啊，自己来做就好了。当然你自己会赚钱很好啊，这个是最好的事嘛。你干嘛花钱去跟别人做？没有必要，你自己做就好了。但是如果你不会赚钱，你做错方向，或者是你专业不够，一不小心，哇，你一千万怎么赔掉五百万呢？那多可惜啊，投资朋友，是不是很可惜？所以什么是省钱？谁不想省钱啊？现在景气不好，谁都蛮想省钱。但是这个钱是能不能省的？景气不好的时候，钱要花在刀口上，懂意思吗？那什么是花在刀口上？我举个例子好了哈。我们说什么叫省钱？赚钱速度如果比花钱速度快，这个叫做省钱呢，懂意思吗？你花了五百块，啊，赚了一千块，哎，那你就多五百了，这叫省钱了。那你很省，我花一百就好，不要花，我花一百就好，对不对？啊，看网络不用钱，我花一百块就好了，买个报纸，对不对？但你花一百赔了两百，哇，你倒赔一百，这叫浪费，懂意思吗？钱要花在刀口上，啊，不要随便浪费，没必要。但是如果你真的没有本事，你真的专业不足，啊，或是说一些俗话，有些人说啊，我就运气不好，好啊，你就运气不好啊。张一鸣，你就运气一直都很好，好啊，我就运气好啊。如果你认为我没有专业，我只有运气，那也没关系啊。他反正我就是运气好，你觉得我运气好，那我就是运气好嘛，不是吗？那你又做错，我又做对了，哇，那对你来讲很不公平。那可能你输的钱刚好是我们的会员赢走了，那对你很不公平，对不对？来，我想举一些股票来做例子好了。这些股票说真的，看得很多人一定很痛苦、很伤心的。虽然我做对，我放空了大力光，但是我并不会说我很了不起，我特别开心，不是。毕竟我的会员只有一点点啊，社会的那投资人是那么大一群，对不对？少数人赢钱，啊，大部分都赔钱。那我们说这，我们心里也是觉得很不舍了哈。来，大力光，股王今天跌停板了，9月24号，大力光今天跌停。今天我们的一个同仁啊，从别的公司过来的同仁，但他在这个行业很久了啊。今天他盘中，大力光跌停的时候，他进来跟我道歉，啊，很恭敬站在我面前，然后跟我说：“老师，我跟你讲一句话。”我说：“什么话？”老师，对不起，90度鞠躬，啊，老师，我错了。我说：“你怎么了？”因为他前阵子进办公室来找我，他跟我讲很多话。啊，老师，不要放空大力光，啊，大力光，老师，你知道大力光要做什么？我说：“我当然知道啊。”老师，你不晓得苹果 i6 要上市了吗？大力光是做苹果手机的镜头，哎，那你现在去放空大力光，不是叫会员去死吗？我讲的好有道理哦。美国苹果股价也没人在涨，哎，那你现在放空大力光，不是飞蛾扑火？我觉得老师你不能这样做，哎，哦，他对我好像很有意见，因为他刚来还不晓得我的啊操作的这个技巧跟专业跟别人是不一样的。他说：“我看你放空大力光，我真的晚上都睡不着。”那慧眼问我说：“老师放空大力光啊，可不可以放空？”我跟他说：“哦，其实我不认同老师放空大力光。那如果你要放空，你放空少一点。就今天呢，他被很多慧眼骂，都是你害我们的。我们本来可以赚很多钱，你害我们，叫我们张老师叫我们放空，你叫我们空少一点，啊，把他臭骂一顿。他忽然觉得他好像错了，啊，进来跟我鞠躬道歉啊，张老师对不起，我错了。”我鸡婆，我说没有关系。他觉得说我放空大力光是不对的，全市场都在做多大力光。他有很多同业，他认识很多人。他全投顾界没有一个人在放空啊，大力光只有张一鸣你在放空。
啊，老师，我虽然不敢说我很不认同你，但是我觉得我应该跟你劝一劝。他跟我开始倚老卖老，老师，我在这行业十几年了，虽然张一鸣分析师你在这行业15年了，那我在这个行业也是十几年了，我觉得你不应该放空大力光。我随便打听一下，没有人在放空大力光，大家觉得大力光好，因为苹果手机 i6 要上市了。大力光走势，你绝对不可以去放空它。甚至他跟我说，他很多大学同学在外资里面，他们都非常看好大力光股价到多少到多少多少，我不能讲数据了，反正很高就对了啦。那放空大力光太危险了，赵老师，我劝你不要放空大力光，啊，有点建议好像我在强迫我一样，那只是没好像感觉哦，态度很强，好像没有拿一把枪出来而已，你不能放空大力光哦，开放空我开枪哦，好像那种气势出来了，只是差没一把枪而已。当然我不会理他的。我说不管别人怎么看，我相信我自己，我相信股神系统。为什么？十五年来他又没有错过，我干嘛不相信他？所以我当然就坚持放空。我说你的建议我听到了，感谢。啊，你先去忙，不要吵我。今天进来跟我道歉啊！来，哇天哪，怎么这样？你不要小看这一段啊，投资朋友，这2640哦，今天多少？2110哎，这一段差多少？天哪，投资朋友差530了哎。你做错一张530块了，比联发科股价还多了嘞，投资朋友。所以你千万不要以为这样，你像以为这样很小，这股票是2000多，这样就500-600，你不要小看哦，懂意思吗？为什么这一档股票我要放空它？你这个一定找不到答案的。哇，这大力光很强哎，苹果 i6 手机要上市了。你告诉我这什么格局？放空它刚好而已，这刚好而已啊，这有什么不对？对呀、啊，当然对呀、啊，懂意思吗？这有什么不对？这当然对呀、啊，当然证明我要对的哈。来，如果赚不到钱，那么很多你认为哇，苹果要上市了，大力光做它镜头，你认为你就要被推翻了。最后你错了嘛，你赔钱了嘛，所以表示你在那看报纸听消息那是错的嘛，那个没有用啊，对你不会有帮助啊，不是吗？投资朋友，来，大力光做镜头。那可成不就做机壳，对不对？做苹果的手机机壳，哇！那今天怎么这样？那这不转空很久了吗？投资朋友，这一段可以追吗？不行啊，你买进去就完蛋了、啊。可成是我放空的，今天也回补了，开心哈、哦，又赚钱了，哇！当然赚钱哈、哦。新普我前阵子放空的，做什么？手机电池，哎，啊，怎么都苹果相关，怎么都一直跌？我从来没有认为苹果上挂 i6 上市会大涨，为什么？哦，都没有看到好讯号，都是转空的格局啊，这都是空头格局啊，那它怎么会涨呢？所以谁告诉你会涨呢？投资你告诉我，谁告诉你会涨呢？这不转空了吗？大力光，这转空很久了、啊，你为什么认为它会涨？是不是很简单的道理？可多少人不懂？我现在不懂的太多了。那最后印证了，可以啊，答案印证出来，你也赔了很多钱了。应该也很痛苦了，我就觉得没有必要这样了哈。当然，你要怎么做，没有人改变你，除非你想要改变自己，不然没有人可以改变你哈。来，讲个小故事，有一个人非常啊基督徒，非常虔诚的信奉上帝，他每天都要跟上帝祷告，啊，祷告完怎么哦一大堆祷告啊，祝耶稣啊什么什么上帝啊什么啊阿门，对不对？好，祷告，他什么事都跟上帝祷告，跟上帝说。有一次他溺水了，溺水当然一样，赶快祷告，哇，上帝赶快来救我，赶快救我。那这时候啊，有一个这个啊游泳队的队长来救他，啊，这个跟一个女朋友在散步，看路上看水上一个人溺水了，砰跳下去，哇，来救他。啊，这个人说，哎，不用不用不用，这个溺水说不用，哎，队长你不用来救我，上帝会来救你，不用救我。那不让他救啊，没办法，就走了。过了一会儿。哇，这海上消防队的、啊，开一艘啊橡皮艇来救他。啊，这个溺水的想把他救起来。来来来，赶快上来，溺水的人赶快上来。他说不用不用不用，上帝会来救你，你不用来救，你不用，我上帝会来救。他不让他救，没办法，橡皮艇又开走了。过了一会，哇，一台水上直升机专门救难的来了要来救他，那垂钓就放下来，把他拉上去，啊。不要不要不要啊！直升机不要救我啊！不用不用不用，上帝会来救我，谢谢，不用不用。他要拒绝，他救了，
最后当然就溺死了。那溺死后到啊天堂去啊，碰到了上帝。哎呀，你真没意思啊！我每天跟你祷告，虔诚跟你祷告，我溺水了，你怎么没有来救我？上帝，你真是不应该啊！上帝就跟他说：“这个先生啊，我派了游泳队队长，又派一条快艇，又派来直升机去救你，啊，你都不要，我有什么办法？”哦，原来这是上帝派的，他怎么样？所以当有一天你坐错边了，有人要救你，你记得要把你的手伸出来哦，你不要说不要啊，不要就没办法了，懂意思吗？这个礼拜六我要在台中办一场演讲，这个演讲很快就额满了。礼拜六有下午，啊，在台中地区哈办一场演讲，在中港路附近啊办一个演讲。这个演讲我会带很多资料过去，会让你觉得原来股市这么好玩，让你会非常的开心，啊，这是免费的义务演讲啊，完成报名而且找到会场的，啊，前五十个我会把张爱民股市一路1-100集送给你，记得把电话打通啊，办理演讲的报名。我们进入广告再回到现场。海湾城市难得一见的新江南园林大院，汤泉国际海湾造镇，江南园林山海豪景，台北湾 Number Six 江南大宅，2805-9898。大宇国际股神系统演讲要告诉您，隐形冠军二部曲，股神系统造就富豪，完整技巧大公开。9月27号星期六下午在台中，免费入场，座位有限，额满为止，请先来电预约。开了个球波02-2500-6999，2500-6999。大宇国际投顾以服务为本，绩效为根，专业是我们的责任，诚信是我们的理念，帮您避开投资陷阱，多空双向操作，创造最大利润，精准掌握股市脉动，轻轻松松助你迈向财富人生。致富专线02-2500-6999，02-2500-6999。头痛，请用五分钟；嘴齿痛，请用气痛五分钟。五分钟，紧够好。爸爸，欧派气密窗，专利波纹式导快，石密性能超越国家标准3.5倍。有了欧派气密窗，家就是宁静的停泊港，在家里打鼓也是白用。好，欢迎回到现场。我们来看这档股票，这是群联。哇，怎么跌成这样？这是昨天的哦，今天又一根了。这一根把近期的低点都跌破了，同志们。那为什么会这样？那你再回想群联，2个月前，哎呦，我放一个很大的利多。群联上半年税前赚10块，赚一个股本了。所以当你看到这个消息，你会很想追哦，这么赚钱的公司，不得了的哈。但是你追进去2个月了，哇！那怎么没有赚还倒赔？今天还差点跌停。原来股票上有个固定的操作逻辑，啊，主力做手怎么骗散户？股市中骗人陷阱其实都大同小异的哈，就是放利多，用利多利空来骗人，就这样而已嘛。既然陷阱都一样，你就不要一再被骗。那如果能够防止被骗，很简单，好的工具你就能够轻易看穿，这是一个陷阱嘛，懂吗？这不是喝康的，是陷阱嘛？怎么看？那就转空啊，就是陷阱啊，就不要去认为这多啊，懂意思吗？你追进去就受伤了嘛。所以太多例子了，我也讲不完。联发科，哦，天哪，怎么跌那么深？所以你一买进，你又赔很多钱了。可是你在高档的时候，哇，都应该都要搞利多了啊。每次高档都发很多利多给你看，你就追进去了。那如果防止被骗，
你有好的工具，你就看得懂，你就不会被骗，你就知道是转空的嘛，懂意思吗？所以有没有很困难？其实是不困难哈。那懂你等于说你要有一定的专业啊。那如果没有专业怎么办？那就有好工具来辅助你的专业，懂意思吗？做错不可怕，不认错最可怕，懂了吗？不认错其实就是纵容亏损不断的扩大，到最后可能会没办法收拾，懂意思吗？那当然，钱越赔越多，越赔越多，最后会怎样？很简单嘛，哈，来，你的工作努力想要赚钱，但是怎么样？越来越多时间你给了工作，越来越少的时间你给自己，越来越苦瓜脸面对家人，越来越沉重的工作压力，越来越觉得迷失在虚幻的空间里面，那表示什么？你该改变一下了，没改变就完蛋了，哈，懂吗？股市中啊，在股市里面固执会让你的钱越来越少，在生活中固执会让你欢乐越来越少，懂意思吗？不要让回家的路越来越远，这句话很有哲理。家是最温暖的地方，当你回不了家，你赚再多钱都没有用了，一切都是空的，懂意思吗？不要让回家的路越来越远。那反过来，你把钱都输光了，你怎么回家？怎么给家人？怎么给照顾我们的啊下一代？那就很痛苦了，对不对？有没有？这个礼拜六啊，我在台中办一场演讲，啊，这一场演讲可能是可以改变你一生的演讲，或许这一场演讲之后，你一生就不一样了，或许啊，没有说一定了哈。来，完成报名的，因为座位有限，而且先到会场的前50个，我会把张一鸣股市一路啊1到100问啊1到100，把它免费送给你。时间关系，我们进到这里，明天再见。本投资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是现在时下最夯的自行车，你知道吗？骑自行车可以使用手机吗？不然怎么拯救世界？很危险嘞，会出人命啦！喝完酒之后可以骑自行车吗？哎，不行，追不上道。Driver， 晚上骑车要使用车灯吗 ？Man 啊，人跟车灯盖上，哎呀，要开啦，跟别人才互相看得到嘛。骑自行车不可以使用手机，不可以喝酒，夜间骑车使用车灯，野马安全行，自在好心情，车部关心您。大宇国际股神系统演讲要告诉您，隐形冠军二部曲。